哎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2年4月28日，人间四月天，最是一年春好处。今天坐地铁来到纽约布鲁克林区，成立于1910年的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。好，现在出地铁站，过马路，街对面就是纽约布鲁克林区植物园。植物园的门牌少一个。植物园门口停满了黄澄澄的校车，今年肯定很多小同学来植物园游玩。现在正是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的樱花季，古香古色的大门入口，现在进去买票。好，来到售票处了。这上面是植物园的价格，成人18块。我现在是这个南门的入口，一直就朝前面端端走，鼻溜端的走。植物园刚进来的样子，前面一个小草坪，还有一个人工的小溪流。哇，前面很多小朋友已经来到植物园了，还老师带队。好像是犹太小朋友。眼前这个园子叫做香草园，这个装饰性的厨房花园呢，向我们讲述了我们每天煮饭使用的各种植物香料的起源的故事。它反映了纽约布鲁克林区食物的烹饪文化的多样性。啊，扫一圈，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成立于1910年，使用纽约布鲁克林中心的展望公园的土地，它毗邻展望公园。哇，今天的天好蓝了。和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占地呢是52英亩，就是21公顷。这个植物园拥有超过14000种植物，每年接待接近超过100万的游客。哇，草地上是空无一人呐。走过来这片区域就是百合花的这个水池，但是池子里面的百合花呢还没有开啊。对面那个绿色的透明玻璃房呢，就是一个温室的房子，里面是一些热带的植物。这个百合花的这个水池公园呢，开放于1921年。娇艳欲滴的花朵，有了喷水池，一下子公园就显得很灵动了。各种睡莲，连花骨朵现在还没有，再过一两月这些水中的莲花就盛开了。一种植物都有一个小牌子做介绍的。逛饿了，这里还有一个餐厅。在这里用餐不错，环境非常好。这是室内的温室植物展览，在入口处呢，展板上就向大家介绍了这个植物的起源。我说我们在地球上的短暂的存在，只是让我们看见了植物的适应。这还有竹子，这个热带馆里面，走，往下去看一下。在负一层还有一个展馆啊，前面好多小朋友。好，进来晃一圈。那接着说，从古代的岩石和化石呢告诉我们，地球以及地球上的生命呢，它是在不断的变化的。主要呢是环境的干扰不断的在发生，包括地震啊、火山啊、气候的波动，我们这个地球大陆啊仍然在漂泊。所以呢提醒我们一定要关注地球。这小池塘里面还有几条金鱼，大家看，很多漂亮的花朵都叫不上名字，这个花好像鸡冠花一样。热带植物确实很美啊。这个热带植物园里面又太热了，哎呀，还要戴口罩，受不了了，赶快出去了。那这个温室大棚里面呢，给大家展示的就是热带的雨林层，这里面一些植物生命的高密度呢，它推动了对阳光的竞争。可以看到，这里是仿制的一个热带的丛林。可以看到在这个人造的这个热带雨林层里啊，这个空间都被所有的植物都占领了。每个树木呢它有不同的高度哈，大家都在寻找光线。这个植物之间它也是有竞争的哈，大家寻找更多的光线机会，然后创建更多的雨林层的框架结构。这里还有一个热带雨林城的小公园。门口介绍呀，热带雨林是世界上超过一半的植物和动物物种的家园啊，也是数千年来居住在热带雨林丛里面人类文化的家园。
热带雨林呢，它们都位于赤道的附近，顾名思义呢，它们就非常的潮湿。好漂亮的紫色花朵呀，马蹄莲。你看门外好多同学们，全是小学生啊。这边还有一个热带植物的展馆，这展板上还介绍呢，热带雨林的年降雨量从每年80英寸到超过400英寸不等，相比之下呢，纽约市每年的降雨量呢约为40英寸，所以热带雨林的温度全年保持温暖，所以热带雨林呢它昼夜的变化温差不大。哇，我好喜欢的多肉植物。展板上也介绍说呢，植物呢它也是适者生存，不适者呢就被淘汰。展板上给大家介绍了什么叫做沙漠啊，喜欢多肉植物的朋友们啊可以过来逛一逛。哎呀，里面太热了。哎，转了沙漠温室、热带温室啊，这里还有一个暖温室展览。看呀，这后面这个暖温室展馆都热得着不住啊，现在到这个盆景展览馆了。盆景馆的墙上讲了这个盆景的起源，专门提到了是起源于我们中国，这是有一些历史记载的，后来呢传到了日本。眼前看到这个盆景寺呢是由日本人建立的，墙上有中文盆栽二字。这棵日本白松盆景有62岁了。眼前的这个盆景种植于1984年，是日本的一个盆景。眼前这个盆景是日本的白松盆景，这个盆景都有130岁了。这个是一盆日本红松盆景，哎呀，说是日本人的盆景，但是我看了一下，跟我们中国的盆景是一毛一样啊。这盆景造型吧，还是一般，我觉得。很多日本人来这个植物园，现在中午快1点钟了，很多人在这个热带展馆的门外在这儿吃午饭呢。不知道大家去过我们成都的人民公园没有，里面也有一个盆景园，那里面的盆景是绝对比这里面日本人的盆景好看的。我们成都那个盆景更加突出了人文，比如说小桥流水人家更有意境。当然了，这个日本的盆景它也是跟我们中国学的嘛，对不对？那接着说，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呢，它有许多专业的空中花园，一些植物收藏，一些盆景博物馆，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日本人的盆景博物馆，以及3个以气候为主题的植物馆。我是特别喜欢睡莲的人，以前自己种过。这些水仙花有些都开败了。看老外的这些园子还是很多喷泉的，就讲究一个风水嘛。好了，去下一个景点了。眼前这个园子呢，它叫玉兰广场。玉兰花是春天的一个爆春花之一吧，开得很早，在春天。眼前这栋建筑古香古色，没有开放，这应该是为逝者设立的一个纪念椅子。哎呀，很可惜啊，今天美女比较少啊。这里有一棵产自于我们中国的金钱松，介绍说呢，不是所有的针叶树都是常绿的，这棵产于我们中国的这个落叶树金钱松，它在冬天呢是会脱落的，但是在秋天呢它就会变成醒目的金黄色，看长得非常的枝繁叶茂。哎呦，我脑袋都忘断了。这个是香园，为残障人士设立的。这个园子呢它叫香园，是专门为残疾人士设立的。这个香园呢创建于1955年。这个为盲人朋友打造的香园，很多植物的名字是用盲文写的。这个花叫做葡萄风信子，很漂亮，很有层次，美的。这里是一个名人的小雕塑吧。香园呢，盲人朋友来到这里呢，可以通过感官和植物进行近距离的接触。哇，今天的天气真是好。这个园子呢叫莎士比亚花园。左手边是几个讲广东话的香港人，香港那个口音我一听就听出来了。这就是莎士比亚花园。
展板上介绍，在这个莎士比亚公园里面有很多作者在诗中和戏剧当中提到的药草、花卉、灌木和树木等等等等，可以拿一本莎士比亚的书在这里打瞌睡。公园的自动饮水处，好，现在又来到了日本人的丘陵池塘花园。这个日本丘陵池塘花园呢，是1915年开放的。这个日本丘陵池塘花园呢，它是美国公共花园中第一个日本风格的花园，当然也是日本人设计的。它提供了各个角度和谐景观和四季的美景，大家看一下，美不美？我觉得一般。这个神门很日本。啊，两个美国老太太，好，进去晃一圈。低矮的小黄房子，门口的牌子上介绍说呢，自然美与人造美的平衡是这个日本花园的基础。大家看一下平不平衡，牌子上说呢，融合了两种日式风格，古老的山池花园和现代化的漫步花园，岩石和瀑布等元素呢都经过精心的定位。这个日本的红枫叶树真是红得一塌糊涂啊，眼前就是日本的小桥流水人家。哇，对岸的垂柳，这就是和式风格。矮小的小木门，稍微高大一点的美国人进来，两个人都要打泳堂。好，继续往前面走。牌子上说，这个日本园子的一草一木都是经过几十年的精心修剪，啊，最后呢就剪成了这个样子。大家看到对面那个红色的日本枫树呢，它原产于日本和韩国。那进门的牌子上说呢，修建这个日本花园的目的在于停止和反思，哎，让大家来到这里进行反思和思考。啊，前面是日本的小桥，好窄哦，这一个老外正在这里反思。本来挺好看，后面那个高楼大厦有点煞风景。附近有一只野鸭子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好了，这个日本的园子逛完了。日本园子一出来，映入眼帘的就是满眼的樱花树。到了这个樱花园子了，建于1941年，这个樱花园子也建了有80多年了。来扫一圈，说到樱花的起源，应该是我们中国，因为据史书记载，在秦汉时期呢，我们中国的皇庭贵族呢就已经开始种植樱花了。那距今呢，已经有2000多年的栽培历史了。哇，今天很可惜啊，少了美女。你看照相的竟是大老爷们儿，你给我照，我给你照。在纽约地区的朋友们，要看樱花的抓紧时间，这个樱花季差不多到5月中就没有了。你看有些樱花已经跌落到地上了，一些花瓣。对面也是一片樱花林啊，看到跌落的樱花花瓣呢，想到一首诗，落花不是无情物啊，化作春泥更浮夸。在我们中国两汉时期呢，就有诗人刘雄曾写道，他时回首谁堪忆，春有樱花秋木兮。那我们熟悉的唐朝的大诗人李商隐呢，也曾写道，何处哀筝随即管，樱花永向垂杨岸。从这些古诗中呢，就可以知道在我们中国很早就有赏樱花的历史了。还有一句更有名描写樱花的诗，春风急，樱花杨柳雨凄凄啊，跟樱花来个特写啊。今天拍了这么多的樱花，有的朋友哈是樱花梨花是傻傻的分不清哈，大家数一数花瓣就知道了。朋友们啊，要看樱花的赶快来啊，这18块钱的门票啊还是看得回来的，在里面可以晃一天呢、啊、自己可以带点干粮来。我们中国唐朝的诗人还写道，樱花树下送君时，
一寸春心竹折枝。哎呀，在这个樱花树下吟诗，真是超级有意境啊。但是大家来一定要选这个好天气啊。再给大家读一首诗，宋代诗人也写道：梅花邂逅樱花站，浅浅云红。大家如果不想人多的话，可以周一到周五来，星期六星期天的话，这里草地上肯定坐满了人了。我都是等了一个礼拜，等到今天是全天候的晴天我才来的，要不然很可惜这个门票啊。大家可以带点吃的来，在樱花树下野餐学日本人。这樱花树下吧，就缺少了一些穿和服和穿唐装的这些美少女。好了，樱花树也逛得差不多了，要来的朋友们可以坐地铁 Q 线就到这里，走几步路就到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了。开车过来呢，停车场是要收费的，大家可以在网上查询具体的信息。这樱花树下是不是埋得有人呢？因为大家看过来，马路边有一个名牌，是一个人他的出生年月和过世的年月。好，继续往前面参观。我还要往前走去看一下这个玫瑰园啊，福星有一个少女雕塑，老外的这个喷水池里面的雕塑基本上都是不穿衣服的，和我们中国的园林不同啊。好，这里就是克兰德夫玫瑰园，进去晃一圈，进来这个弗兰德夫玫瑰园扫一圈。来得太早了，这些玫瑰花全部都还没有开。玫瑰园里还有一个羞涩的少女雕塑。说一下，这个克兰福德玫瑰园是1927年一个叫克兰福德的建筑工程师捐赠的，捐了15,000美元。这个玫瑰园里面呢，有5000多丛，将近1400丛玫瑰的种类，包括一些野生玫瑰、老园玫瑰、杂交茶玫瑰、大花和多花玫瑰。1990年的时候，翻新这个凉亭架子也是别人捐助的资金，这个凉亭架子就比较稀释了。那话说回来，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修建于1010年，那今年是2022年的话，算起来，这个园子里面最古老的树林应该有112年了。我觉得眼前这棵树就有点像百岁的老树。两位老太太正在画画，色彩的感觉还是挺好的。老太太说她是爱好画画，不是专业的，她正在画对面那棵树。这位红衣服老太太比前面那位蓝衣服老太太画得好，这位应该是专业的。两位老太太是活到老学到老，就像眼前这棵樱花树一样，这么大树林了还在绽放。园林工人正在洒水，你看维持这个植物园开销很大哦。啊，前面来了几个小帅哥。这个小石头桥修建于1929年，这个修建于1929年，别人捐赠的。嗯，这里呢还教大家用厨余垃圾做堆肥。这里是一个智慧的水上公园，扫一圈。这个智慧水上公园呢，是布鲁克林植物园致力于节约用水的一部分。水上花园的各部分呢，都有收集和过滤循环水的特定的一些系统。这里呢是修建于1914年的儿童植物园。今天这个建于1914年的儿童小型植物园呢，没有开放，可能里面在维修吧。这个是世界上第一个以此类的儿童的一个小乐园吧，在这里呢，小朋友们播种、照料和收获自己的庄稼。门口贴的老照片。儿童花园这边还有一部分，那小朋友们呢，也在这里接受爱惜粮食、爱惜植物、爱惜地球的教育哈，还是不错的。啊，今天里面一个小朋友都没有。现在下午2:30了，我也准备撤了。大家觉得这个112年的植物园看着怎么样？现在下午2点过了，今天真是人面樱花相映红啊！啊，今天纽约布鲁克林植物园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订阅，谢谢大家。